他明天在家里。就是秋很秋的，对对对，靠那边，然后对对对，要转转的。看看，看好吗？老婆，我爱你。谢谢老公。嗯。希望。以后我会对你很好的。好。好。怎样？好，穿。你是脚会拍到吧？小陈就交给你了。在美国啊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就吃的要注意啊，注意健康。好，谢谢爸。就是在美国只有两个人而已啊，所以一定要互相扶持。然后就是如果你们想回来台湾的，随时都欢迎。我们都会等你们。祝福你们，幸福美满。谢谢爸。谢谢阿晴爸。你长大了，要逃离妈妈的魔掌了，应该很开心吧？没有啦，应该。元辰。志俊就交给你了，从今天开始哦。本来我是觉得我会很开心的，可是现在不免又替你们担心起来，因为离得那么距离那么远，就是也看不到。以后就是两个人有什么困难，一定要互相扶持，手跟手一定要牵住，不要放开我女儿的手。他今天开始就要说，完全你就要保护他了哦，爸爸妈妈保护不了他，靠你了哦。好，有困难一定要一起度过。一路以来就是踩过那么多深潭，度过那么多湍急的溪流，才走到这一步，一定要继续的勇敢前进。不可以放开他的手，懂吗？好吗？祝你们白头偕老。谢谢妈。好，这边要请你出去，也要献上你对爸爸妈妈的感谢。爸爸妈妈，谢谢你们，就是支持我到美国的梦想。虽然你们还是希望我留在台湾，但是当我说我想去美国的时候，你们还是无条件支持我。然后在我念书的时候都让我住在家里，不用担心其他的事情。然后在美国如果遇到什么困难，我也知道怎么样，在台湾我们都会当我的后盾，帮我想办法。然后之后我们就要再回去美国住了。然后希望之后一切都可以顺利，我也很希望你们可以，我们稳定之后你们也可以来美国找我们。好，那要把时间交给元辰，要跟爸爸妈妈说一些。好，爸妈，就是我会好好的照顾志俊，对，然后也谢谢妈跟爸，把志俊给养大，然后对，然后志俊能够出现在我生命中是件非常美好的事情，对，我一定会遵从爸妈的
教导，一定会好好的照顾志俊。谢谢，谢谢爸爸妈妈。好，可以。好，那我一起把女儿的手，我一起牵起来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一起把女儿牵起来。好哦，稍等一下，我们先把课件拿走。右手，对，慢慢的哦。嗯，对，把女儿的手放到女婿的手上，那爸爸妈妈可以再看着女儿车，好好的同心协力，一定要。同心协力非常重要，还有有一个大家不想说的，妈妈要说，好歹也生出一个小孩吧，有个胖娃娃，家庭真的好多了。小家庭啊，如果有一个小孩子会很温馨，怎么样？很好吧？会再看看。嗯，好，努力了，加油。嗯，加油。好，那我们要准备出阁咯。说我会很开心，我有了，我会很开心。好，我觉得我可以一直举着。很棒，好，那我就不用问，问下一个问题。没有，你还是要有举手的那个动作。好，可以可以，再看。太久了，太久了，好，拍完了，谢谢。好，来，手牵手，我们要回到男方家，我们从这边走，从这边下来，对，可以啊。好久没有看到你，恭喜你今天真美。四月有吗？没有，四月也瘦。好，再来呢，要请志俊帮元辰戴戒指。
我怎么这么多气？一二三，谢谢笑容，很好，今天。